老夫妻双双的胃癌，只因常吃这种食物，很多老年人一天不吃就难受，说起癌症来人人自危。这十几年来各种癌症发病率居高不下。据国家癌症中心发布的2017中国城市癌症数据显示，我国每天约有10000人确诊胃癌症，相当于每分钟就有7人患癌，且死亡率居高不下。在各种高发癌症当中，肺癌的发病率最高，跟吸烟、空气污染、家庭油烟等关系有关。排在第二位的就是胃癌，全球有将近一半的胃癌发生在中国，胃癌也是我国发病人数和死亡人数排名第二的癌症。而胃癌是一种常见的高发性的恶性肿瘤，中国是胃癌高发区，在我国发病率最高的前10位恶性肿瘤中，胃癌高居第二位，仅次于肺癌，且发病年龄越小，恶性程度越高。胃癌夺走全家人性命的情况如此普遍，是为什么呢？其实也并不难猜到，胃癌是跟饮食有直接关系的恶性疾病。一家人天天在一起吃一样的食物，如果一个人因为某种不良饮食习惯发生胃癌，那他的家人也很难逃过胃癌的毒手，有时候甚至是夫妻二人，或者是一家三口一起得了癌症。那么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很多的癌症的家庭都有一个共同的不好的习惯，那就是天天吃的食物都比较的咸，如果有哪道菜做的比较淡了，就要重新放盐重新做。就这样，在一次体检当中，孩子的爸爸发现自己有胃癌的倾向，于是让自己的家里人也都去检查检查，才得知一家人都跟胃癌有上了关系，其中最大的可能就是因为每天的饮食吃得太咸了，以至于对胃黏膜造成了极大的损伤。医生解释了背后的原因，泡菜这些腌制食品为什么容易导致胃癌，腌制食品对许多人尤其是老年人是有益的，腌制食品或发酵果蔬含有较高的盐含量，容易破坏胃黏膜，而腌制食品中添加亚硝酸盐，以防止亚硝酸盐腐败，在食品发酵和胃食品消化中会产生高致癌物。当硝酸盐进入体内后，它还将组织代谢作用上升成亚硝胺。亚硝胺或亚硝酸盐是否会对人体造成一定的危害？特别是亚硝胺有强烈的致癌作用，主要引起食管癌、消化科、肿瘤科、胃癌、肝癌和结直肠癌、肝肠外科、消化科、肿瘤科等。这种因吃腌制品导致的胃癌情况，在我国的东北、西北和沿海地区尤为的明显，都是癌症的高发地区。就是因为这些地方往往每年要人们要食用大量的腌制食物，所以这些高盐饮食的人几乎比清淡饮食的人患癌风险要高出2倍以上，而得胃癌的人就更明显了。所以经常吃盐的人一定要注意了，不要因为自己已经习惯了或者喜欢吃就对自己的身体不管不顾，尤其是老人更是有节约的好品质，剩菜剩饭不舍得扔掉，但其实长期食用这些都是对我们的胃部的一个极大的伤害。那么一般来说吃哪些食物可以保护胃呢？一、南瓜。从中医角度上来说，南瓜非常适合胃癌的患者，因为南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，而这种维生素可保护胃黏膜，日常中多吃一些南瓜可缓解患者胃痛，而且还能使胃黏膜不被再进一步的损伤，还能修复受伤的胃黏膜。二、芦笋。芦笋含有丰富的组织蛋白和酸叶酸，微量元素钙和游离肽存在的天门冬辛胺，对各种癌症患者都有预防和功效，尤其对膀胱癌、肺癌、皮肤癌有特殊疗效。三、茄子。茄子富含维生素 P， 茄科蔬菜含有重要的植化物，研究显示可以阻止癌细胞的形成，茄子抗癌作用有三：散血止痛、消肿、宽肠。一些接受化疗的消化道癌症患者出现发热肘时，也可用茄子做辅助食物。四、大蒜。大蒜中有一种含硫化合物不蒜氨酸，能消除猫中的亚硝胺，每天吃10颗大蒜，对预防癌症、
特别是胃癌非常有益。山东出产大蒜地区的人吃大蒜多，胃癌发病率明显低于其他地区。五、萝卜，萝卜含抗癌物吲哚，可减少动物肿瘤的生长。食肉室家用萝卜，不但能防病治病，还有防治癌症的作用。近年发现，锌元素有很强的抗癌活性，而萝卜的锌含量在蔬菜中是最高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